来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位资深的音乐人包小博、包小碧，伊的查某囝3年前因为罕见疾病来过往。包小博甲伊的太太一直无法度接受失去着查囝的事实。伊最近伫网络的广播节目来透露讲，伊的查囝离开了后，因翁仔某有半年的时间拢无讲话，一直到伊利用着人工智慧 AI 的工具来重现着查某囝的声音，才互因翁仔某的感情有新的转变。所以为什么这么的让人家都觉得我已经走火入魔？但是我的拒绝比较完整，我想再听见他的声音。若是思念有声音，音乐人包小碧思念查某囝像海啸，强要将伊吞去。因查某囝伫2021年因为罕见的疾病不幸离开世间，甲病魔混战的终点毋是团圆，伊甲因太太半年拢无讲话，一直到听到因查某囝的声音。这是我在宜兰的第一餐，葱抓饼，还可以看到鸡蛋在烹制哦。佮听到查某囝的声音啊，包小碧利用 AI 工具，将查某囝生前所留的3句英文的对话，做声纹的中间复制伊的声音，想诗会当身临其境。讲过的话，那只要够多哈，那我们就是有可能透过这个现在的生成式 AI 的技术，这的确够多是一个很必要的一个条件啦。那当然听者，因为他本来就期待是他这个亲人的声音，所以是不是他本人，事实上我们通常就会投射一个我们希望他是，所以听起来都会觉得是很相似的。透过 AI 程式复制一个你，唔是无可能。承诺一句话。I think it's too overwhelming to introduce. 声纹的程式运算了后，建立你的声纹的模式来听看卖。Hello world. Generate. Hello world. 敢有成所在呢？愈济对愈成。你若是要听孙燕姿唱囡仔歌，透过人工的智能选声器，选孙燕姿的声名模式运算，甲听看卖。两只老虎跑得快，跑得快。过当家毋捌合唱过李荣浩对唱无唱过的歌。美自家，迎风吹过你的背，用幸福唱感唱你写首歌。因为科技来自人性，包小碧伫查某囝过身后，伊讲伊袂阁相信永远。即马透过声纹的中间，迄个爱笑的声音，却是永远会听会到。Hello， 我是郑雅芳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